局针对今年第6号台风卡努发布了海上、陆上台风警报。目前卡努台风的位置是位在台北的东北东方约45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它将会持续的朝东北东的方向接近到台湾的东北方近海。由于它在今天晚间，它的暴风圈就有机会已经接近到台湾的近海，因此呢，目前在海上的警戒区域包含了台湾的北部海面以及台湾的东北部海面。而未来随着它的移动，到了明天上半天，它的暴风圈也会逐渐的影响到台湾的陆地，也因此呢，这一报在陆上的警戒区域就包含了新北市、基隆还有宜兰县。那要提醒，在这些地区陆上要留意强风豪雨，而在海面上的航行及作业船只也要严加戒备。我们来看到卡努台风在未来的路径显示。卡努台风未来呢会持续的朝西北西方向移动，它过去一段时间的移动速度已经有稍微减慢，而我们预估在明天一整天，它朝台湾东北方近海接近的过程当中，速度还会更加的逐渐减慢。那到了明天深夜一直到4号左右，卡努台风大致会在台湾的东北方附近滞留打转，而在这段期间呢，台风它附近的导引气流是相当不明显的，也因此在路径上面呢还是存在着一些变数。那台风它在4号之后呢，会逐渐的随着东南边的高压增强，开始慢慢的往东北方向移动，但是4号还是离我们相当的接近，一直要到5号，随着导引气流转为比较明显之后，它才会开始往东北加速远离我们。也因此在今晚到明天一直到4号、5号左右呢，都还是要留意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那它后续的路径上面呢，也可能会存在一些变数，也提醒大家留意我们最新的预报资讯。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目前的降雨情形。今天来讲，台风主要是它的外围的一些西北风在影响北台湾的这一带，台湾附近还没有比较明显的降雨出现。不过在中部以北一直到北部的这一带，随着清晨到目前为止呢，比较持续性的断续在下雨，所以说在北台湾的这一带呢，还是有比较多的累积量值。在苗栗这边的日累积雨量来到114毫米。我们来看到目前的雷达回波的情况。其实从雷达回波图就可以看到，随着卡努台风逐渐的接近，它的台风眼已经可以由雷达的资料侦测到了。目前它的暴风圈呢正在影响琉球附近，而台湾附近呢主要是在它外围的比较偏西北风的影响之下，所以在北台湾这一带呢，主要是在山区附近都有一些断断续续比较明显的阵雨，不过这边的时雨量大致是在14、15毫米左右。那我们预估在今天晚间开始，整体的雨势会随着台风的接近而逐渐的增大。这是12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图，可以看到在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北台湾以及中部山区这一带的雨势加剧了。而到了明天呢，随着台风更加的接近，并且会逐渐的速度减慢，停留在台湾的东北部的这一带。也因此呢，在北台湾这边的降雨变得相当的明显，而在中南部随着台风在南侧这个低压的西南风逐渐的增强，我们到了晚间开始，中南部这边的雨势也会变得相当的明显。也因此在明天晚间一直到4号清晨这段期间，整个西半部整体来说都是有比较明显的降雨，提醒大家要留意。而至于在风力方面，台风也会为台湾附近带来一些比较明显的强风。我们可以看到，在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北台湾这一带已经有一些比较大的阵风出现。那在南台湾这个地方呢，随着台风南侧有一些偏西风的影响之下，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绿岛也有一些比较强的风势出现。而这样子比较大的风力的分布，大致上面在未来还是会持续，并且会逐渐的加大。我们看到在明天的白天的这一带，除了沿海还有北海岸跟东北部的这一带之外呢，我们连在陆地的就是内陆的地方，还有台北盆地这边的风势呢，也会逐渐的增大。而至于在东南部，还有在恒春半岛以及兰屿绿岛，还是持续受到这种偏西风的影响之下，风力也会增大。在沿海的附近也会有一些较强阵风。
最明显的强风呢，会出现在3号的晚间一直到4号的清晨这段期间。这段期间，台风的移速是比较缓慢的，而且是最为接近台湾附近的时候。所以可以看到，在北台湾这一带呢，尤其像是在基隆北海岸东北角，就是在宜兰的北方的这一带，还有在新北市，都会有比较接近到9到11级左右的强阵风。那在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绿岛的风势也都相当的强劲。那气象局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提醒大家留意。那我们总结整理，在未来3天整个台风影响的时程，我们在周4、周5，也就是3号、4号这2天是台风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而且它的速度上面是在逐渐减慢的趋势。所以说呢，这边要特别留意台风所带来的强风豪雨。北台湾下雨的时间比较长，尤其北海岸附近距离台风相当的接近。那届时的天气情况是偏向风大雨大的情形。中南部在4号左右的降雨也是逐渐的增大的，后续的降雨会比较持续一些，也要留意大雨或豪雨。至于在5号开始，台风会比较快速的远离台湾附近，也因此呢，届时在北台湾的降雨会比较减缓下来，但是在中南部还是一个东西南风的环境，也因此降雨还是比较持续。那东半部呢，则是属于比较高温少雨的情形，东北部有一些间歇的降雨，但是花东还是会有沉降的高温。我们还是要提醒，在明天的花东还是会留意有分风发生的几率。那最后呢，也要提醒大家一些小叮咛，就是在雨势的部分。那这个台风呢，在未来呢，会为西半部带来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那也因此呢，请大家在可以准备的时候呢，先留意一下周遭附近的环境，疏通沟渠。那台风附近也会带来一些比较强的阵风，所以说呢，也要留意一下居家附近的环境有没有一些容易掉落的物品，把它固定好。那外出也要注意安全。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